癌症的早期症状多不具有典型性，如有以下症状表现，因晶体癌症的可能：一、肿块，全身任何部位出现的可触及的肿块，可单发、多发，可大可小，不痛不痒。二、黑质或疣的突变，黑质或者疣突然增大，颜色加深，渗液溃烂、脱毛、出血和变粗糙的。三、溃疡不愈，发生在黏膜和皮肤上的溃疡较长时间不愈合。四、呛咳、血痰，不明原因的咳嗽、痰中带血，经治疗不好转，或者时好时犯，或者感到胸痛、气紧，症状有日渐加重之势。五、进食不畅，吞咽时食管内有异物感或阻塞感，尤其第一口咽下时明显，或者感到胸骨后闷痛，症状呈进行性加重。六、食欲减退，上腹不适，进食后上腹部胀闷不适，或者有不规则疼痛。七、大便带血，无明显原因的大便带血、黑便，伴有大便习惯的改变，便秘和腹泻交替出现，或者大便的形状变细、变扁、变形，如有棱角、有沟的。八、无通径血尿，排尿不畅，排尿时发现尿中有血。